两个空在那边呢。他的感觉好像有翻新过了。Yeah, kenapa? Tidak ada. Tidak boleh. So out lah. 生活记录，情侣互动啊，还有不为人知的秘密。哎，我不小心看到一点了。你坏到完了。你看他的，咦 ，Hello， 龙哥。找我们，找我们。一切都在我们的会员影片。Welcome back to my pool. 我们要上云顶，听讲这个云顶的 theme park 终于开了，就想要去看一下，开箱一下它的那些里面的 theme park 有什么东西玩呢、啊？而且也要顺便上去云顶，你们知道吗？云顶很陡。对，就顺便呢去探险探险。不过还没有上去云顶之前，我们要先去吃一下东西。Welcome to Nilai， 我第一次来 Nilai 吃东西嘞。上网 research 了一下，这里呢就有一间很不错的点心店，因为毕竟又不想吃太饱。新故乡 hometown 点心，不懂有没有伟鸿带我们去那间翠月楼这样好吃嘞。那你拍我，你拍我。你没有加给他。火鳖、乌龟，还有那个叉烧，一个是 A B C， 一个是莲藕汤。哇塞，莲藕汤那个那个，先吃饱才好上路。哇塞，哦，清甜清甜。这 A B C 啊。啊哇，是嘞，这真的是胡椒粉，比较喜欢我的莲藕汤，因为甜甜这样子。怎样？怎样 ？OK 啊。嗯。它里面的那个叉烧味道比较薄一点，如果可以重多一点的话，会更完美。叉烧、烧麦、排骨、排骨、鸡脚。如果稍稍吃应该不错啊，不过我觉得它那个面粉有点太厚了，麦香好像不是很好。收收吧。嗯，这原来 OK， 里面有惊喜，味道也是蛮香的。点心类型的这一种呢，我就比较没有吃过。不懂啊，这个肉是什么肉味？然后它有一点像是那种弄成泥过后，它手工把它弄捏，啊，类似这样子，还是 OK。不过还是要放这个，哇，它还有放一个我不喜欢的味道，那叫什么？臭菜，那个味道我不喜欢，完蛋完蛋，哈搞。哇，完蛋了！哈搞目前是排名最后，其他的可能真的是拿标准比较高的来做比较的话，是真的有差很远的那一种，有500公里这样远呢、啊。有啊，从这里去怡保要500公里，不要紧呢。我相信上去云顶呢，应该也是有一些东西吃的，说不定可以吃到好料嘞。今天第一天呢，我主要是想要去拍一些 drone shot 啦，然后去走走一下，放松一下。明天我们就会正式去开箱一下云顶的 theme park。去云顶这里就是最够力的那个酒店了，你们应该懂了啦，就是那个 Amberquad 啦，亚洲第一猛鬼酒店，也去看一下是不是适合我们 Steady Gang 的鬼屋睡一晚。看到没有， Steady Gang 的 content 全部都是我前面的付出先，你懂吗？我前面先付出，你懂吗？你看 Amberquad 就在那边呢，被整个云遮住了，哇塞，哦，不是云，哇，你看看到没有，它的感觉好像有翻新过了，有一点油气，有一点点啊，一点点啊，感觉上了，不像之前看到那种有点血色这样子的那种 building color。
这边写 Amber Court， 这边是被关注的啊，你们要往这边走啊。这个是人吗？你好好讲，不要一来一去就一次问，这个是人吗？人的影子，有影子吗？被按电话了。Booking hotel ada sini. Booking. Ah, nice sir. Thank you sir. Parking mana? Parking mana? Di atas saya. Ah, naik atas ah. Okay. Amber Court 就是这里啊。我这样看是好像真的翻新过嘞，你看很新一下吗？这里的 parking 不像是满的现象啦，可能它只开放几个啊。不多啊，悉尼啊。有。parking 悉尼啊。啊 ，parking 悉尼。Then lobby 吗呢 ？Lobby 在那，悉尼在那。啊，三楼来的 ，OK， 过来。冇 check in 咯。冇 check in。嗯 ，OK。Saya punya cam. Camera. Ya. Kenapa? Tak ada. Ini tak boleh lah buat video. Saya tinggal sini tak boleh. Tak boleh video, tak boleh buat. Tinggal pun tak boleh. Saya tinggal sini tak boleh pakai video punya. Tak boleh buat. Kenapa? Ini management office. Ini jaga management office. Tak boleh video, tak boleh buat. Sini tak boleh. Tak apalah, saya tak mau tinggal sini lah. Sini tinggal tak boleh videonya. Tak boleh. Tak apalah, tak mau lah, tak mau tinggal. 就很奇怪嘛，如果我是游客的话，我是要进来这里，很像住酒店。是因为应该是因为太多人来这边拍鬼啊那些，拍什么就是不给拍啊，反正你住这里就不给你拍就对了。如果没有东西的话。拍也没有什么嘛，对吧？而且我是真的要进来，然后看看 O 不 OK 嘛。如果 OK， 我跟大家介绍一下这里也不错嘛，对不对？可能 Steady Gang 下次来的时候，他这样多相机进来，可能他都不给拍。虽然是人家讲这里是车啊，什么鬼屋，但是人家讲啊，对我来讲我没有关系的，我又不是我讲啊，是不是人家讲嘛？你们听到吗？我听到一个声音，什么声音？好像鸟样子的声音。嗯，对啊，还是有节奏，不过那个他们讲说是另一个世界的声音是吗？可以讲，因为他觉得就说一个有东西有人接近他们的地盘的地方，一定是 insect， 给人家黑名单哦。你看你啊 insect， 去睡人家路口周末。大家明天见，晚安。对吗？你睡人家路口做什么？你就租一间来睡，不要睡在人家路口。然后现在给人家以为我又要睡路口哦，不是你啊，虫虫。突然间要虫虫，卢卡是这样叫他，是吧？一位叫做昆虫 insect on 的探险类网红，简称虫虫特工队。哦、OK 哦，还是叫他昆昆。不关我事啊，现在是问题是你们不给我拍啊，不是我不要住啊，我住哪里我都想要拍，因为我想要分享我给我朋友嘛，我也不能怪那些 security guard 啊，他们也是做工的嘛、啊、所以我们不怪他，我只是问他问题，为什么呢、啊、这样我不要住了。上面的情况交给你啊，现在就靠我们的飞机去看一下那里的情况啊。虽然这次没有机会住进这间酒店体验一下是不是像大家讲的那么可怕，但是可以非常肯定一件事，那就是现在真的没有那么肮脏，而且翻新了好像也不错一下。希望 Amber Court 的负责人如果看到我的影片啊，想要邀请我来住几天的话，我还是很乐意来体验一下。到时候管他什么阿修罗什么头上两只脚啊，记得留下几个字给我们嘿。嘿，我们已经到了这个 Amber Court， 不要讲 Amber Court 还满了、啊、你看 so out 啊。原本我们心想说哎呀没有地方住，哇 so out 啊，不是开玩笑的 so out 啊，什么道理啊，那个 so out 呢。所以我们就选择住这个 Grand Iron Diamond Hotel， 给外观看是很 OK 一下啦，这样子的、
好像很不错一下。有没有其他那种 first world 啊，还是 resort 啊，满到完了？问什么日子嘞？今天不是拜一拜二的，特地选不是选周末，可能大家也来开箱那个天塔啊。够窄哦，还好我瘦了啊，最近差点出不来。什么意思？哇，最近瘦了一滴滴，一滴。谢谢啊，爱惜小。这样不错嘞，哇，不错，哇，不错嘞，哇，老板娘很有眼光哎，就像找我的时候，找我也是很有。这个就没有眼光，本来以为很有眼光，结果看错了。哇，一进来呢我就看到了一点点小瑕疵哈，我现在要学那个很搞怪还是很搞鬼，我要学他们这样要翻那个床上来。还有一挖草，这些是什么？肮脏肮脏酱，看，哇，可以的，哇，很高啊，我不看啊，你们自己看啊，因为我有一点怕高啊。啊，不累吗？有小冰箱。来看一下厕所，厕所也是 OK 啦。啊，有汤斗吗？这个是什么？这是什么？哦，可以灯。怕怕停电。如果停电的话，就会啊。你以为你不恐怖妹了？我这样吗？哎，你这样。Let's go, let's go. 我站在演了国家，穿着 hoodies， 因为那是我的 style。我不会因为天气转变改变我的形象，我的骄傲。Yo, it's hot.